法终身。或许不是说嘛，只要你听或者的课，按照谁讲的去修，没有成的话，或者再来陪你们修。还有吗？以前的禅师或某些人，在还没有明心见性，也没有得道之前，为什么可以知道自己开人世间的时间？这是佛系的功能作用吗？因为只要说已经到达自己要离开凡尘，都能够自己知道，那个表示他都心没有外放了，整个心都能够回光返照。能够回光返照他能够知道自己大概在完成的时间是到什么时候，可以知道。所以那个是可能，因为那个不是说很困难的事，就只要你心不外放，因为我们众生在凡尘都被整个外界引诱，心里都外放，所以不知道自己的事情。那假如说我们能够时时刻刻都回光返照，看到自己的话，那一定会知道自己在凡尘可以住多久，会使住偌久，要互咱住偌久，什么时阵都要回去报道，那个是很正常的现象，只要回光返照就可以。还有吗？还有1分钟了。18层地狱是无名所造出来的，孟婆汤是不是也是自己所呈现出来的？传说有些喝了孟婆汤，为什么还有前世的记忆？譬如说刚刚起的5岁人头。对啊，因为我们要了解到那个孟婆庄也是我们一般凡尘认知最熟悉的啦。那个5岁能够弹钢琴，那个后学导师有看到，那一个小孩子真的那个弹那个钢琴真的不输给大师就是很会弹。那个就是他不只有一生一世他已经累生累世都是那个练那个钢琴，他已经在他的性分之中很稳固了。虽然他经过那个孟婆庄的忘本汤，可是他那个已经无意识的动作他都已经熟悉了，不免经过伊家己的那个脑海伊就有法度去家己拢做出来。那个是很熟悉的状态之下所行出来的一些他的行为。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18层地狱是我们无明所造成的，是没错啦。可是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假如说不造恶的话，那个虽然有18层地狱，没有人可以压你去那是咱家己做唔好才会去你若无想要家己你嘛袂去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都是我们人所以要知道虽然有一些他有经过那个实践那个孟婆庄的忘本汤，可是我们现在人回太久了，食了久药，迄个忘本的药效有较退所以有的拢会搁知影讲伊74人的代志还有一点很粗浅的印象。可是我们修道不讲那个啦。各位坛子、各位贤贤，大家好。或学占道天师德、老先生大德，以及感谢。声音太小了我电没有插了。乌龙。我每一次开始惊天动地或许占道天师德、老先贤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先贤给或许机会去讲。我们今天就是一个新的一个开始讲这个楞严经。那或许准备本来准备说讲那个维摩诘，
维摩诘经啊，各位有听过吗？有听过维摩诘经啊？那因为我们这个年呢，大概要有1年的时间哦，才讲得完。那1年这个讲完了以后啊，假如说后学还在的话，那我们就讲《楞严经》，讲那个维摩诘，维摩诘经。因为维摩诘他是在家居士，那帮助呢这个释迦牟尼佛。来度化呢我们娑婆世界的众生。那这个维摩诘呢，他是那个东方琉璃世界啊，那个入密菩萨，到娑婆世界来帮助释迦牟尼佛大传法轮，所以角度不同。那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楞严经》呢，这个是释迦牟尼佛所讲的性理心法，全部都是阐扬我们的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在这个佛教的显教部分它都没有讲说了，是属于密教部密教。佛教的那个教法有2种，一种是显教，显明的来教；一种是密教。密教呢，它就是不给知道什么原因叫你怎么做，你就按照它怎么做就可以了。那这一部经也是属于密教部，在大藏经里面第19册密教部可以找到这个楞严经。因为或许早期在后天庙的时候有看过这一部经，而且也深入其中研究了，知道它对我们的帮助非常的大所以也非常有心把它这个阐扬。因为我们大部分都没有去接近这个所楞严经所以对它的认识也都不深。所以或许会慢慢讲给各位了解为主要所以只要我们能够静得下心来绝对会明心见性。那或许是期望各位都能够成佛。从这个楞严经里面对我们的帮助来讲非常大。那我们稍微呢把这个楞严经的背景就是先了解一下。在西元502年达摩祖师把道传来我们中国。那在我们还没有这个很发达的时候，我们那个天台中有一个创天台的那个智者大师智者大师呢，他创建了这个止观这个修持法门。各位有听过吗？止观，止观的那个修持的那个方法，那个止就是停止，停止我们的妄想杂念，然后观呢，关照我们的佛性所以这个止观它跟楞严经是有点相类似。所以那个智者大师就向西方拜求，说能够见到这一部楞严经。经过18年，18年那个楞严经还没有办法传到中国来，一直传到我们中国来翻译的时候已经是西元700年。那个时候刚好武则天跟中皇帝在座位，一部这个已经六祖的晚年，六祖西元714年归空，这一部经在归空之前14年开始翻译那离那个智者大师那个归空的时间已经100多年。所以见到这个殊胜的经典
竟然那么不容易呀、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智者大师呢，在这个西元600年左右，那个时候一直希望能够见到这一部经见不到，那我们了解说，我们很幸运竟然可以见到，可以研究，那我们呢有写一张纲要，就是《楞严经》的它的内容，有一边呢是开列，有一边是详收，没有？这个呢或者呢就把它先把这个重要的重点介绍出来，这个首楞严翻译成中文呢叫做一切事究竟坚固，一切的事全部呢都是究竟，然后呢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它是住在坚固之地所以我们了解说一切事究竟坚固就是首楞严。那开列呢因为它比较能够让我们越少的文字越容易记忆所以把那个很少的那个文字把那个所有里面的内容把它讲出来它的意思翻成中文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人显现呢在眼前那一念，他们是一念我们了了不明就是能够觉那个觉了之心实际知佛的前提大用就是我们显现在眼前是不是有了不明的觉了之心？有没有？像我们坐在这边你看周遭就很多人，对不对？面孔都不一样我们都看得很清晰，对不对？那个叫做觉了，我们都能够觉了，然后整个周遭的环境也都能够很清楚显现那么这一种觉了心它已经具备知佛的前提大用，跟所有的佛一样可是我们呢都不知道不知道说我们现前一念竟然有这么殊胜的效果呈现。那么只因为我们众生缠诸幻妄，缠绕很多的那个幻跟妄，就是缠着不真实的被这一些不真实的缠绕。然后我们那个觉了那个了了不明的那个真心隐而不彰它隐藏起来不彰显所以我们呢就要知道说是我们自己不用，不是没有而是隐藏起来，故为如来密因就会因为这个样子所以就变成了秘密的原因。那我们呢这个之前已经讲2年，对不对？我们都在讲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都是要更能够在日常生活之中去体现体会呈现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它一定可以呈现，只要我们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个所呈现的就是真心，就是佛性本体各位不要怀疑所以呢这边就想十方之佛咸依此心，那个咸就全部全部呢都依照这一个心，若修若正在修在正，都按照这个觉了之心这个觉了之心它没有过去，没有未来，没有现在我们都一直在讲，只要我们没有三心它就没有四相，那没有三心四相所呈现的就是佛性前提佛性的前提整个都呈现那我们呢很不容易做到呢没有三心我们都会想过去
都会策划未来，会把握现在。这样的话呢，更要了解，那个是我们身体有形有相要用，活性不用。活性呢，不用记起过去，也不用策划未来，也不用把握现在，就现前也今念呢就已经是是佛，就已经是佛了，这样了解吗？因为我们有三心被三世摄受，过去式未来式，现在式拢给咱吸去摄受，知道吗？把我们都已经这个搅在他们里面。那既然被三世摄受我们就一定六道轮回，就有过去的，有未来的，有现在，就在六道轮回里面。那假如说我们没有没有三心四相，这个三世摄受我们不住。那我们所呈现的全部都是佛性全体大用，都可以呈现出来，所以我们要努力这个方向。所以这个十方之佛呢，若修若证彻底无疑没有怀疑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故为了义，究竟了义，了义知道吗？就是已经到顶点了就是究竟了在过去没有了就叫了义。那我们呢不了义就是说一个过程，过程里面呢我们在经过还没有到达的目标，所以那个叫不了义。那了义已经到达目标了已经到到家了很安稳了。那么此妙明真心性净明体，言无过染咱的真心，我们的真心，因为无形无相，所以你要把它染污染不得。像我们现在呢，在天空中，我们拿油漆来漆漆得住吗？不住。那我们活性也就是这个这个真理。因为无形相，你要把它染染污染不得。那我们现在呢，为什么有脾气毛病？那个是我们的习性我们要了解说，我们佛性，然后秉性，然后性。那佛性是大家都有那个秉性是落入凡尘，有形有相受气秉之现世，那个叫秉性。那习性是我们自己养成的习惯性，那习惯性都会不知不觉，不知道自己错在哪里也不知道自己做对在哪里所以都没有清醒的那个头脑。然后我们现在研究真理就是要恢复到那个清白无染无垢的那个佛性，能够回到佛性就恢复本来恢复本来以后我们可以跟那个南极老仙翁站在一起来看整个大地的混沌整个圆会的开始跟圆会的结束，这样了解意思吗？我们都没有看过嘛那个南极老仙翁已经看7次了第8次的时候希望我们都在身边都在南极老仙翁身边跟南极老仙翁一起来看这个大地的混沌。那我们佛性因为没有形象，所以不生也不灭永续都存在，永远千亿万年都存在所以那个谢谢或者说那个老师都把它吐露消息深信我们人是可以有相累劫累世的记忆我们有没有记忆有那很不错都能够有记忆那个累劫就是圆会，累世就是六道轮回。那我们呢，在所有圆会、所有六道轮回里面我们呢是在苦海里面沉溺
咱无修啊，伫苦海无修，所以我们要脱离啊，这个苦海，要自己呀，精进，要自己呢，认清啊，因果，因果很厉害啊，所以我们修道最重要就是要相信因果，所以我们那个佛性本体呀，没有形象，不会感到污过，只要我们辞掉那个妄执啊，妄呢就是不真啦。虽然有形象显现，虽然有事情，可是那个很快就过去了，那个都是假的，那个叫妄。那执着啊，我们是铁板一块。各位姐姐，我们承不承认啊？自己是铁板一块，很难改很难发现啊，我们的那个不对的地方。所以我们要了解既然发现了，我们就要用那个艰辛恒心啊，去把它改变。所以只要持妄执，我们的那个佛性啊，本质圆成，圆满的呈现。我们每一个人都有，都一样的，都是佛。所以叫一切事啊，究竟坚固。这个概念，然后我们把它翻过来。翻到背面啊，详说，详细的来说明的这个首楞严。那么首楞严啊，叫做一切世境。那个境啊，就是这个叫 END 是吗？电影演完了啊，最后3个字是什么？就是完了，境啊完了。完了，究竟呢不可得，所有的事情、所有的形象，我们要拥抱它呢，拥抱不住了，破为掉，莫为掉了，所以究竟啊不可得，全部呢都是啊演技则生，演善就完成的万象万事啊都是这样，都是演技就呈现。然后演善啊就没有了，演技则生啊，演善则灭，在众生眼前啊，虚幻的现象，在我们眼前显现出来，那种改动作之内啦，它是虚幻，假的不真实，全部啊都不真实，而众生呢迷惑，在此现象之中。都迷惑了，都知道它呢变化无常。那么从五蕴，这个五蕴知道啊？色、受、想、行、识。色就是我们的身体啦，受、想、行、识就是我们的精神。所以要了解啊那个五蕴蕴机啊。佛呢，释迦牟尼佛都要我们在生活之中啊，不要蕴积啊五蕴。我们这个蕴啊，这个五蕴啊，一定会再完成现象。那这一个身没有了，又换另外一个身啊，又呈现来完成。所以啊，要我们都不要蕴积那么五蕴啊，假的我们的身体是假的，受想行识啊也是假的。全部啊，都是假的，都不真。我们要知道，我们最大的原因，会造业的最大原因，就是那个受。我们对还给我们的感受啊，不知道它是假，把它当成真。所以造了很多业，让我们受苦。那么六路啊，六就是呢。眼耳鼻舌身意，然后另外呢六尘呢就是呢色声香味触法。那么六路有时候是根入尘，有时候呢是尘入根六个进入了。我们根入尘的话，眼根，然后我们呢看所有形象，这个叫根。然后入色，入那个凡尘，入尘，这样了解意思吗？那尘入根的话，就是我们没有心，
不去呢注重外相，可是他外相自己跑进来，那个叫尘入根，这样了解吗？不了解啊？再说一次，我们有时候耳朵啦耳朵你来伫咧听人讲细声话，那个叫根入尘，那个声音啊，就是完成的成像。那假如说是我们没有心去听外面的声响，可是外面的声响自然跑进来，那个叫尘，然后入根，这样了解吗？这样就知道了啦像我们这个鼻子啊鼻子就是根，外面的气味啊就是尘。那有时候人家在煮很香的东西，我们闻到了那个香酥排炸鸡排，那个尘已经入根，那个尘已经跑到鼻根来了，这样知道吗？有时候我们到一个生疏的地方，然后鼻子一直在闻，看看有什么气味，说这个里面屋子里面有什么气味，那个呢是根，然后入尘，这样都很容易了解这个意思，对不对？这个叫六路，六路也是虚幻不实在，变化无常，都假的，对不对？假啦，它很快都变化。那么12处就2个加起来，6根呢跟6层加起来有12个，那个处就是地方所在啦。眼有眼的地方所在，耳有耳的地方所在，鼻有鼻子的地方所在，舌头有舌头的地方所在，对不对？那6层的话，色有色的地方所在，声有声的地方所在，各有各的地方所在，叫处。有12个12处，知道吗？它一样也是变化无常，全部都是假的。那18界呢？就是6根6层产生6识，36呢18，各有各的界限眼睛有眼睛的界限，耳朵有耳朵的界限，然后呢，那个色有色的界限，声有声的界限，然后我们产生那个识有识的界限，这样了解吗？18界因为我们6根对6层产生6识，然后做了很多事。所以集合起来就18层地狱这样了解吧？我们所作所为假如说都随顺的意念不加以劝责不加以挑选的话，那大概就进入18层地狱所以这个18界各有各的界限你像这个眼睛的界限它不能侵入到耳朵，眼睛可以听声音吗？所以就知道它的界限不明，对不对？耳朵听声音就没有办法看形象，是不是有各的界限？所以18界，你知影无？水都补很深，然后起大就是水火风土空见识7个。为什么说大？因为它充塞整个宇宙虚空。水火风土空见识充塞整个宇宙虚空，所以称为大。那个大就是摩诃啦。摩诃就是很大。大到呢，整个宇宙虚空全部包含，大到无外小到无内。就是包含整个虚空7大，这样知道吗？范围是不是很广？从5蕴6路12处18界到7大，就包含我们凡人所有的一切。
完全所有一切啊，都在这一些名词里面。那么全皆是假，全部都是假的啦。为什么说假？因为它一直在变化，它不会永远不变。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不是没有不是呢形象没有，不是事情没有形象有，事情有，可是无常变化，它一直在变化，所以说它是假真的话就不变啦不变才叫真啦，会变都叫假，你知无？所以我们不能用假的心来修道，就是不能用变化的心来修道，要用不变真的心来修。我们万年放下一念不生，真的心就呈现，用那个心来修就会成佛。这样了解吗？不会很深，对不对？而众生呢，住在始终，我们众生呢都住在五蕴六路12持18界7大，全部都住在里面，住在这一些形象里面，故呢有生灭气来成住外空，因为我们住在里面，这一些呢。五蕴六路12持18界7大，它都有生，还有灭，它有去，有来，有成，有住，有坏，有空，都跑不掉呢。这个定律绝对都在这个里面。所以我们了解这一些生灭气来成住外空都是变化无常，无常变化。来来去去，这个黑夜记得白天来，白天去了黑夜来，春天去了夏天来，对不对？都一直在变化，我们要它不变，可能吗？不可能，一定会变，它自然在变。那不变的呢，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它如如不动，而且因为没有形象，所以就不会变。那个呢才是我们要追求的。那么种种生灭气来成住外空，种种不坚固之相，都是不坚固对不对？它不坚固，一直在变化。而知佛证悟成佛的已经证悟了，已经知道此等相这一些形象非因也，非不因也。了解意思吗？不了解。非因也啦，就是不是因也。这一些现象它不是有一个主宰者在咧主宰啦。伊家己安尼去做伙得呈现。所以我们就讲说不自生，不他生，不共生，不无因生，这样了解吗？还是不知道？这个我们要呢这个多听，然后呢多去思索，就会了解到它的真理。它呢不是因缘，不是说背后有一个人你得改安排，要它怎么样呈现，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非因缘，然后非不因缘，就是说我们无为无为背后再接着一句怎么讲？无所不为，这样就比较容易来了解说非因缘，非不因缘，它的意思它无为，就是没有企图心，是从佛性自然呈现，无所作为，无为。可是无为不是讲拢无咧走，伊什么拢咧走，好像我们天地无为，白天黑夜一直转换，对不？像伫咧改取巧，有没有？没有，没有一个安排者，它自然呈现，
所以非因缘，非不因缘。那非不因缘的意思啊，也就是因缘啊，它也是因缘呈现，就是啊，不自在两边，不自在因缘，不自在呢非不因缘，然后底下接着三个啊，都同样的意思，非自然，非不自然，非和合，非不和合，就是两边啊，都离开，离开两边，就进入啊中道，就进入啊，我们那个佛性的本体。所以我们时常听万法皆空，有没有？都时常听到万法完成的万象万事啊，全部都是空，万法皆空。可是后面啊少讲一句啊，空性啊即是佛性，万法皆空，不是空的吗？空性啊即是佛性，有了解不？好像我们开始啊讲这个道德的时候，各位先说，这个切啊，这拢听有，起码都讲到那个字，这那个叫切，会不会？不会啦只要我们努力的听然后努力思考，一定会进入状况，而且会很高兴欢喜充满整个我们那个佛性都整天跟着我们在一起，很亲切。以正德坚固之离体，就是那个知佛已经证悟他已经证得坚固之离体。坚固的离体呢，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我们大概是摸到了，还没有证悟了，对不对？有摸到呗。就是万年放下，一念不生，那个时候就已经摸到咱的真心，咱的佛性本体。不要怀疑，那个就是我们要追求的所以那个正德坚固离体，那么实体本如来藏，妙真如性，这一个本体呢，就是如来藏，如来含藏万象万事那我们众生六道轮回，这个如来藏含藏所有因果善恶的种子，你知影无？咱要藏什么？我们要藏万象万事嘛很宽广对不对？那假如说我们是藏善恶种子哇，那个六道轮回的果报就一直绵延不绝就脱离不了，都是在受苦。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本身呢就是如来藏，妙真如性妙真如性就是咱的佛性我们的佛性本体很奥妙，它就是真的不假，是真的如到达呢那个如一如一切如，一真一切真真如真如呢就是佛性本体。清净本来它本来就清净，不是经过我们洗涤了以后才清净的，它本来就清净周遍法界能够周遍整个法界凡尘的事毕竟无有一事相可得。我们凡尘的所有事跟相都不可得要摸拢摸不掉了你拢在变化。那么以正德常住坚固之地那个呢能够了解到我们那个佛性本体的状态就是已经证得常住坚固之地，是为呢进入所能言三昧。三昧就是正定三昧翻成中文叫做正定
守楞严三昧啊，就是咱佛性本身所具备的正定。那么译名呢，就在呢常寂光土。那么常寂光土是佛教在讲，它有这个凡圣啊同居土、方便有余土，然后呢十报庄严土，然后常寂光土。那么常寂光土呢，就是我们所说的理天呐。理天知道吗？我们都要回去理天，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要呢，正德啊，那个常住坚固地，就已经呢回到天。那么佛说此经，佛呢在讲这个楞严经啊，发明了众生本具之真心，就是发现明了，让我们众生都发现，都能够明了我们本身所具备的那个真心。本身呢所具备的佛性，佛和佛本身没有两样，是一样的，跟佛一样，只要放下呢，根尘相对根呢就是六根，尘就是六尘，只要我们肯放下，六根六尘相对所产生的六识就是心意识，真心呢即可以呈现。我们的真心呢，就可以呈现。那么真心呢，即是道，就是道，即是呢佛性本体。所有修道者要在此方向中呢，努力成道无疑，绝对可以成道。那么佛在经名之中呢，就比喻只以佛顶，那个佛顶就是这个佛的顶，顶上，佛头的上面佛的那个不见顶相，是32相之一啦。那个菩萨跑到用神通跑到虚空，然后往下看要看佛的头顶，看不见无看佛的那个头顶，所以佛顶是不见顶相，32相之一，表示呢，此法已经呢是最殊胜的佛法，一个首念就是最殊胜的佛法。那么观在所有佛法之上，所有的佛法都呢无越于此，不会超越这个首楞严。而在日常生活之中呢，皆都呈现此法，这个首楞严都呈现。那定要体会我们呢，一定要体会亲切无比，实有而不可见，实在有，我们都有首楞严，有而不可见，不可见而决定是有。故比喻以佛顶，这个要我们不注于见相，这个注3点水在一个爱，那个注就是阻塞啦，不要阻塞在见跟阻塞在相，这样了解意思吗？也就是不要住相的意思啦。我们很容易住相，我们众生之所以烦恼。就是因为住相，我们烦不烦恼都没有了因为都不住相，所以往后烦恼一来就要想说我住相了，看看我们住在什么形象，把那个形象分析的透彻，以后就会知道我们住的形象究竟不可得不到的，既然都得不到，我们干嘛去住？所以要放聪明一点，不要住相，不要住相烦恼就消失了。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至于在首楞严就是我们要研究楞严经的纲要，就是法要啦，很重要的法，那我们大概从五阴六路12至18界跟7障，一直呢
一个一个啊详细的来解说。哦，那经的本文里面啊，哦，释迦牟尼佛很详细的解说它的内容。我们呢现在呢就这个翻开这个楞严经，各位手上都有吗？没有的话，我们旁边有，两边呢都有，去拿来看，这个回去来的时候啊，拢加一项给咱大，这真有分量啊，拢不止啊重很有分量，那么楞严经的前名啊，叫做大佛顶，如来密因，修正了义啊，施菩萨万行，守楞严经啊，有这么多文字啦。那我们都我们中国人有简略的那个习性，那不讲那么多啦，去记啊，跟他讲楞严经就好啊，上尾迄个记的就好啊，就知影讲规本意思啊，拢会造出来。各位还缺那个课本吗？没有的话，你举手，我们这个服务讲师呢会拿给你。要看的比较容易能够了解它的意思。然后我们呢从那个经的名称啊来了解它的里面大致的内容最前面呢我们有学信愿行正，有没有？那个大佛顶那个如来密因我们就是要信那个信就写在这个地方。然后呢修正了义那个需要愿，有愿力我们做法才能够呈现那个功效。然后呢那个知菩萨万行那个实以行，就是要去做一定要做，这个完成的事业要做才会成功。何况呢我们这个是圣事要成佛的更是要做所以知菩萨万行。然后呢守楞严经只是要我们正，所以信愿行正都已经呢包含在经的名里面要呢信愿行正，这样了解意思吗？大佛顶如来密因一定要相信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个是属于信的部分。然后修正了义要修正了义就是一定要有愿，所以愿大力量大，愿小力量就小。愿很大的话呢诸天仙佛打帮助到所以那个愿很重要。我们要有愿在完成的是一样完成事有愿就容易成功。你没有愿那个成功的几率就减了很多。那知菩萨万行，那个要行那个不是光空口说白话，要做爱去做然后守楞严经就是正，信愿行正所以我们从经的名称了解。然后旁边呢有礼教行果，有没有？这个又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大佛顶如来密因那个呢就始于礼始于礼。然后修正了义那个就始于教。这个释迦牟尼佛教化我们娑婆世界的众生就是要修正了义。然后知菩萨万行一样是始于行就是要做所以前后两个都做的部分
都一定要，就是在生活之中啊，我们就是要做，所以做才会成功，对不对？要做。有时候呢，我们万年放下，一念不生啊，什么都不做，那个就叫努力在做，这样知道吗？那我们很努力在做，做东做西啊，那个叫生美，很奥妙就怕拼咧做讲唔对啦，点唔点拢无爱做讲，安尼对啊？很正确的，不是有来讲那个正贤观那个嘛，他一直都很努力在做，他都有那个法慈在。后来就改变方法啊，我这一生已经没希望成佛了啦，我就种佛因啊，来生再说，就把什么都不要都放下了，结果它的功效就呈现了，那个就是把法执啊去掉了。那我们那个法执最难去掉，释迦牟尼佛都讲。他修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修的大概都这个500世，可是竟然没有一个佛给我受记，修啊才丢那拢无，就是因为他心中呢有所住在最殊胜的无上正等正觉法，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这样了解意思吗？以前呢，我们曾经用那个呢养宠物啊，就是猫，你很这个爱它的话，你要轻轻的抚摸，它才会蹲在你的身边，对不对？你那个摸完呢，它就跑了，对不对？懂不懂意思？我们抱得很紧，那个叫法持啦。你轻轻的抚摸，就是放下。放下才成功啦。你抱得很紧啊，那个法持在永远都差一点，那个百尺竿头，缺少更进一步啦。各位同学，百尺竿头啊，更进一步是什么？百尺竿头还有依赖你更进一步全部都空了依赖都无去会死对不对？拢唔敢放对吧？唔敢放就袂成就啦。所以放所有有形有相全部都不见了，无形无相整个呈现，就是刹那现前身。那个毗卢遮那整个都出来，成就了，了解意思吗？那么在底下呢，所能原因啊，那个就是果，那个礼教啊，行果，的果就已经佛性本体的点已经这个生效了，已经有效果出来了，这样了解意思吗？然后我们呢，在从呢那个一个一个那个上面的这一些经的名称它的含义呀，这边呢再来加以了解。那个大就是称赞之词大，依大教啊，解大理，起大行，正大果，有没有全部都是大？都是大非常殊胜所以所有的那个修持方法都不会超越这个所能言，所以这个大大就是摩诃尽虚空遍法界，就是最大称为摩诃。然后佛就是呢表显之意啊32相之首大佛顶这个佛顶
无见顶相，就是佛的顶头顶没有办法去见到，那么不实于有，也不实于无有无双离，而能放光化佛，表以佛顶者意味归前教之教，前赞之教。那个前呢就是方便，见呢就是呢有55个位阶，不是呢前见之教，令受持者最悉看重，就是佛顶大佛顶，无见顶相。所以之前或许不是要各位都抄下来吗？若无所见即是真实的见理如来；若有所见即是邪见，有没有？记不记得？它的意思呢？知不知道？因为无所见都没有能见，没有能见，没有所见能所双泯灭了，没有能所，没有能所就变成一体。那一体呢，就是佛性呢整个前体呈现。这样了解吗？没有能所就是整个佛性这个前体都呈现的。所以我们在那个这个一念无明生三系的时候不是有讲业相、转相跟现象，对不对？那我们起心动念已经造了业，有业相。那我们转本有的智光要见那个业业所呈现的那个业相。业相没有形象，我们呢一定要看，就结案为色就现起那个四大之相。这样了解意思吗？或许就知道不样引这个要说知道都不知，讲不知道都跟他朦胧之中都有点答案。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些都不是很深，只要用点心一知就永远都知啦。不会讲一个无去。所以我们要了解说一能所双泯的，没有能所的就是已经成就。不是还有讲那个我们台湾那个佛学博士跟达赖喇嘛在纽约对谈吗？那个就比较能够让我们了解那个能所的那个内容。因为全世界有50几个国家实况转播啦，那个很大的盛事2位这个在世界都很有名，一个是佛